先从那个由左至右啊，先代号档啊。那代号档部分的话，也许我们先针对什么？针对那个县市代号对照到县市名称，那这个范围我先选起来。也许这个名称叫县市好了，反正这个名称好，我们叫县市，所以把这边范围啊，记得哦。好像我发现同学都习惯把那个第一列也选进去了。不过我是建议第一列不要选，为什么？因为第一列不是你要查表里面，第一列是栏位名称，那个跟你要查的东西一点关系都没有。但是有的同学是把它选进去啦，但是好像也不会出错啦，因为只是说多一些东西而已。但是我觉得至少做事情就是精确，哦，比较不会出现一些衍生性的问题。因为有时候当然以后栏位名称刚好是你要查询刚好接近的东西，那不是很容易就出错了。哦，所以特别注意哦，定义名称的时候，请你不要选到第一列哈，选 A2 到 B10， 这个叫县市，所以把它输入上去 ，Enter 一下，好，然后这个叫部门好了，好，也许我们这个部分，这个叫部门，所以先把这个名称先给建立起来，好，然后选起来之后，贴上按 Enter， 好，然后这个叫分类好了哈，分类。那顺便讲一下哈，这个部分的名称管理员就会建三个啊，分别是县市这个，就是底下这个范围，部门就是这个范围，好，然后分类。那顺便提一下哦，有同学问到说，老师，那如果将来呢，比如说我的什么呢，我的部门名称，或者我的分类名称，或者其他哦，我这个资料哈会增加或者减少？那如果资料增加或减少怎么办？哦，啊，你当然可以在这边改。不过如果说你懒得改的话，有没有很好的方法？其实教各位一些诀窍，就是你哦，未来如果让什么部门名称哈，可能会增加或减少的话，那其实有个方法，对，拉多一点就好了嘛。对，预留嘛，对不对？啊，会不会有影响？不会有影响啊，有没有资料它就跳过了，不会比对出来。OK， 这也是一招哦，所以有的时候当然这个部分你可以多一些些，那但是至于多多少你可以自己去调整，甚至还有人是怎么样，干脆直接把这个两栏一起选进去，可不可以？其实也是可以的啦。好， OK， 只是说这个要怎么做了哈，每个人的用法不太一样啊，但是我教各位是比较精确的，是一定要选那个范围，哦啊，但如果说你怕会有错两栏的话，那不然你就选下面，然后顶多是说什么，哎，多一点点预留个空间，因为部门不可能增加太多了，顶多增加个几个就已经了不起了哈，哦，所以你预留一点点打个勾，那这样子是不会影响将来查询的结果的 ，OK， 但是却给你将来在那个缓冲就是增加一些资料的时候有一个空间可以再预留哈，你就不用因为这样的关系常在那边改资料了哈。好，第一个，那第二个的话呢，我们就是再切到员工，那查什么呢？查这个，哎，怎么多一个？我要 delete 掉。OK， 部门名称怎么查？啊，这边有个部门代号嘛，所以一样哈，我们切到这边部门代号，根据部门代号查出那个部门的率函数哈，根据什么呢？部门代号。查出部门名称 F3、哦，所以这边的话呢，我就按一个 F3 之后的话，那就会跳出那个部门，先把它取消一下，看一下这边 OK， 刚刚那个分类，哦，跑到那边去了，哦，OK， 好，再来的话切过来，这边有点环境有点怪怪的。Okay， 插入那个 VLOOK 函数，好，那一样我们是去查部门代号，那去哪边查 F3， 好，这边去部门里面帮我查，那查第几栏呢？第二栏 ，OK， 一二嘛，没错 ，OK， 然后一样是完全比对，完全一样 ，OK 零，哦，所以这样照那顺序按确定，那把那个部门名称查出来，下面就 OK， 全部都查完了哈，那再来的话客户部分的话就县市，根据县市代号，所以其实跟刚刚一样，插入函数。VLOOK 函数，哦，查什么呢？哎，查代号，去哪边查呢？有好像 F3 看一下有没有县市，有县市，那查一定是查第二栏，所以第二栏，哦，比对方式一定要是完全一样 ，OK， 输入0，确定向下填满，这样 OK， 我要看一下有没有
这个错误的资料，有错误资料再修改哦。那分类名称的话，根据分类的编号，所以哦，其实上刚好就前三栏，所以 V 端函数哈，这个去哪边查呢 ？F 3那分类里面查，分类里面查第几栏呢？第二栏 ，OK 哦，所以一二 OK， 然后呢，比对方是输入零，向下填满，好。再来的话呢，就是销售销货的那个销售的单头 ，OK。那这边的话呢，我们就是客户名称，这边可能有客户代号。那问题来了，客户客户有客户表吗？所以客户表在这里，也就是说呢，客户表那里面有所谓的客户的代号，那让他可以查到客户名称，所以我必须要建一个什么客户表给他。那里面还需要查什么？查客户的员工部门哦，所以其实我干脆算了，就是整个这个整个好了，客户本身整个，所以我游标哈、放在我先把客户两个字复制一下哈、取消一下，然后游标放在 A2， 整个表全部建好了 ，Ctrl Shift 向右 ，Ctrl Shift 向下，游标先放 A2 好、然后 Ctrl Shift 向右向下。这样整个选取之后呢，把这个范围呢叫做客户表，因为它可能范围比较多，我叫客户表好了哦。OK， 好，这样的话再来就是还有什么呢？客户客户名称，所以插入函数，然后一样 VLOOKUP 函数，那我们就是客户代号。去哪边查呢 ？F 3有没有客户表？有 ，OK。然后客户表的第几？他查什么？客户名称嘛，所以再来的话呢，就是一定是查第一栏，第二栏把第二栏的资料帮我带过来，我输入2。那接下来的话就是0，完全比对0，好，就按确定，然后向下填满。那县市名称，县市名称去哪边查呢？看一下县市名称啊，刚好客户里面有县市名称啊，所以我们可以什么从那个县市的代号去查到县市的名称，所以特别注意哦，它的栏数是一定查这一栏，带回来不是第二栏哦，所以将来那个第三个问题哦，不要输入2哦，应该输入多少呢？12345，输入5哦，所以哦。聪明的办法，直接把这个公式怎么样复制贴过去，把2改成5不就好了，这样是比较快的，那你重做一遍我也是不反对的，不过像我的习惯是一定要追求最快的动作，所以 Ctrl-C 取消一下Ctrl-C 之后呢，取消之后再贴到这边把这个客户表后面的这个数字2改成5就可以了，改的话可能要小心一点因为这个如果一个动作做错了，这可能就会又有问题了所以这个主要是你的细心程度还慢没关系啦，因为我们做熟的话其实都没有问题，但是怕就是你可能做不熟，只要一个细节做错了，它有点像连锁的反应那就会出其他，那打勾一下就 OK 了，好，打勾向下填满。那再来就员工姓名，员工姓名其实可以从员工代号里面查，员工看一下，员工好像刚刚没有建员工的这个表，所以一样哈、请各位再把员工表建一下员工表的话这边的话是县市代号部门代号是不是我这边错了，这是不是员工我刚刚是怎么会变县市？是把游标先放在那个 A2， 然后 Ctrl Shift 向右向下把这个建一下员工表了，所以这边的话 Ctrl Shift 向右向下，然后一样移到那个名称方块里面建一个名称表 Enter， 好，这样的话那我们一样是查员工所以这边的话就是再插入那个 VLOOKUP 函数，查什么呢？查员工代号，去哪边查呢？F3，去员工表里面查。
那查回来的是员工姓名，所以在第几栏呢？如果你不知道的话，有个方法，我是先点第三个问题，再点回第二个问题，它会帮你切过来。切过来的时候，你可以看啊，第一、第二，所以你输入二就可以了，哦，也是一招哦，就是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切，然后呢，比对方式输入零，哦，按确定名字有没有找到？哎，找到了，向下填满，哦，再来的话呢，部门名称、员工姓名，看一下客户里面有没有员工姓名，没有哦，所以一定要是从那个，哦 ，OK。那部门名称的话可以针对什么部门名称客户表没有员工有没有哎有 OK 所以其实可以从一样员工编号查到第五栏哎所以感觉好像跟刚刚那个蛮像的哈、哦、所以你可以怎么样把这边 Ctrl-C 啊复制这个公式之后啊记得按取消哦如果你没有取消的话它会你在点别的地方它会变成把那个位置加进来哦，所以这个可能要注意先取消复制完取消然后再移到这边再点上面一下哦，可能就是这个动作了哦，贴上然后把它改成三那么改成五了哦，应该是第五栏打个勾 OK 哦，我习惯输入之后打勾然后向下填满诶这样的话就 OK 了哦，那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在销货单头部分就 OK 了，最后的话呢，就是资料阻挡了 ，OK， 所以你会发现前面做完，后面就 OK 了。那再来的话呢，我们要算找到什么呢？商品的名称，根据什么可以找得到呢？这一题哈、哦，这个地方可能会比较有问题啊、哦，就是看一下那个销货单号这里面有没有，就是前面这个。它有没有名称？没有哈、哦，所以你可能要透过哪一个产品的代号？那代号部分的话，产品代号是哪一个呢？其实你可以找它的，我们主要是要把那个产品部分呢、哦，把它带过来。所以这个我记得这边应该是这个在商品里面好、哦、但是问题来了、哦、商品里面有个产品代号跟阻挡里面要找的什么这个产品代号、哦、好像不完全一样所以这一个地方特别注意啊、哦、这个也是一个陷阱就是说呢前面一直讲过嘛它我们 VLOOK 函数第四个问题里面第四个我们都填零嘛可是这个地方是要找编号是接近的我们不是找完全一样哦因为有的时候你可能那个资料里面有部分是相似的你要帮我找相似的就好了所以这一题的话、哦、商品名称的部分哦第一步、哦、一样要先把那个商品我们一样建一个商品表所以一样、哦、把这个商品表先建一下然后游标放这边 Ctrl-Shift 向右向下然后呢，把这个改成叫商品表 ，OK 哈、哦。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根据它的什么呢？这个代号，应该这个代号帮我把名称查回来。所以代号部分，那只会接近的，像 MB 嘛哈、哦，它这个就是显示卡的话是 S 开头，那 B 的话是汇流牌 ，OK。所以呢，我们就是利用那个。这个商品代号它也是 MB 开头 S 开头就显示卡也就是说它有一个开头相似的地方去帮我找后面相就是后面如果不一样没有关系前面一样就可以、哦、那我们可以用什么呢这个查入函数一样用 VLOOK 函数最近使用过的查那个代号去哪边查呢 F3 去商品表里面查那回来要抓第几栏呢你如果不知道一样啊先点第三个问题再点回第二个问题它会切过来啊你可以看一下啊、哦、它就是第一个是代号啊、哦、所以查一定查代号然后把第二栏啊所以第二栏所以把那第二栏带回来那记得啊、哦、这个地方最大的陷阱就是如果你输入零的话你按确定哦它一定会怎么样 NA 找不到后面一样全部找不到
所以这一题哦，请各位记得改最后一个，找接近的就好了，一就好了 ，OK 哈、哦。所以呢，如果以后啦，你那个可能大部分它的开头都是 MB 开头，或者是显示卡都 S 开头，或者是说它的那个汇流牌都 B 开头的话，那你就是用什么找接近的方式，所以你就输入一，打个勾，它就会找到了。OK， 所以这一题可能比较会有问题在这里，向下填满。好、哦，那其他的话后面哇还有这些栏位，啊、哦、这么多，所以我就觉得这一题最又比前面更复杂了哈、哦。那又是跨不同的工作表，那前一题还好是说我们都在同一个工作表，所以向右向下一气呵成，但这个就没办法。好、哦，那后面还有1到 N 栏哦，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了。